也就是第一次做比较没有。对，好，把它说出来，很好，说出来，没关系，第一次做比较不熟练，没关系，这个还可以。第二个，你看哈，好了，小心一点，放开，老师好，你们看影片就这样，他就这样一直碰，然后用嘴巴吹，这是十几年的技术了。哎，水要300，因为他说那个我用水就够了。我拿掉了，脆掉的。你有什么感觉吗？对于失败的，对于失败你有什么感觉？我觉得他长得很像大便。我真的有在猜哦。很好哦。你有什么感觉吗？很好玩耶。好啊。第一次失败哦。好啊。第一次本来就会失败的，失败你有什么感觉吗？就是那这个呢，超烫的，像毅力气那个词，好好。其实找一个烧杯来就可以，我们用小烧杯来做主就可以了。我觉得我有点，你们不要再毅力气了。毅力气，好像那个，好像一种汤，就是黑色的，巫婆的汤。这个不用拍了啦，好啊。因为刚只能做一个，所以我们可以做多。那就十份的量。我觉得你要装，没关系，你就装7成就好，9份就好了。那上一口就停了，都可以的。到一公，你们这样子我拍不到哦。这不是美容 ，Willis。那就这边，哎，还可以再再一点，再嗯。这已经不烫，拍，这个还是很烫，哪有不烫？你有什么感觉吗？我吗？对于刚刚失败的吗？对啊。我觉得很可惜，浪费了一锅糖。其实这样还好，温温。你嘞？我。可是这一口的。没关系，这一次就好了。我以为你会哭嘞。哎呀，这几公斤啊？是怎么用的？六。音乐桶几公斤？哦。要加到6，然后多出来一个。哇，好专业哦！我可以告诉你，好专业哦！真的还可以，你相信？我觉得你真的已经够多了。这个真的顶 Coco。对。然后倒进去。哦，好多哦！哎，撒出去了。没关系。这个是300毫升的水。现在要做第二次的实验了。对，然后开火。开火，不够，小火。所以煮了不行，第一次。好，我跟你讲，没有关系，先开始是大火煮，让它快一点升温，等它升温之后呢，开始把火转小，啊。现在搅拌。还不用搅，它还没滚，等它滚起泡泡起来滚。我觉得很快就会滚。对，很快，因为我这个炉是高山炉，非常快，强火。很快，看到没有？好快哟！我们决定要等到快要那个的时候转小火。林依依，还不见我们了？他为什么都没有？他说都没了，没有。清洗哟，正在清洗着烧焦的锅。啊，没关系，不用搅动它。等下全热的时候，太大了，进不去。我们现在没有容器可以装哦。它好像有那种，但是干净。对，好，你就摆着，让它融化就好。有什么感觉吗？对于这部分，它就会融化。没有。我刚拉出一根诶。嘻，你有什么感言吗？就也没有什么感言呢，就没有第一。不要，我搅拌一下，我刚刚没搅拌。没关系啊，就第一次。我刚在录音，就是失败没有关系，下一次再改进一些。但是我们可能那个没有控制好。关火之后用。请问同学，你现在干嘛？对。我们在量那个汤的重量。请问你们现在在干嘛？不会了。我们现在在那个。不要客气。把糖粉放进那个包装。哇哦，好多哟！
很专业的主任。那你们这个粉呢还放的不够多，所以它撑的不够饱，不过没关系，你们抓到这个地方这样子就可以用了。好、OK、这个是那个药、请问你们现在在干嘛呢？你们现在在干嘛？150G 太多了，1.5kg 同学们现在在倒水开火，融化的糖粉，不要那么客气。主任开了大火在熬煮的这东西，等一下你们先摇一摇它。你要开你搅吗？搅拌机哦、不要客气，你们第一次做。哇哦，这酥鸭的声音啊！好，可以了。盖上盖子。哦、不用，不用盖盖子，我早说。对，让它煮。哎，没盖盖子。同学，你现在干嘛？没有，我在拿那个玻璃吸管。这是我的。这是我的。这是不一样啦，都没吹。期待的同学们，周老师，如果觉得那个糖不够的话，实际上中间都还可以加糖进去。请问同学你在干嘛？我在搅，水差不多干了一点。我还在搅，一直都在搅哦。请问同学你在做什么？我在量它的水的温度，一直要超过100度才能那个。看这个持续上升的温度计。已经超过100度了，我要准备开始了。超过100度。搅动。请问同学你在干嘛？我在搅。搅拌那么冷。好了，我在搅，我在搅拌。搅一下。是几度的糖啊？160。有多泡泡？哇，大家都很想要搅拌这一锅，轮流搅拌着。请问这个汤怎么了吗？它爆炸了，眼睛被烟熏到了，看来它是烧焦了。失败了。Hello， 你有什么感言吗？我觉得焦焦的，焦焦的是什么意思？等一下，我看了，他已经整个被黑炭了，不妙的感觉。同学被烟熏。好了，我们去。反问一下 ，Hello， 好，这是我在帮你们搅啊，没关系，第一次我帮你们弄，第二次你知道，所以我们要等它温度下降到一个差不多，然后这个锅子哦，蛮烫的，去找个抹布给我，抹布给我，因为我垫它，垫着它。请问你觉得烫了吗？其实是刚好的，250配150是我们看影片里面的教科书教的，那你可以增量300的水。对，这是一滴。但我这个好像快可以咯，真的还是假的？超烧焦，这是什么？超焦了，会致癌。怎么办？还没有找抹布吗？因为我要倾倒它。有嘞，感觉有了，有那个黏黏的。哇，有点恶心耶！抹布。好了，你还是有什么感言吗？没有了。你这样镜头会颠倒吧？我知道啊。好哦。现在就是个爆炸。对，这是不能吃的，对不对？好可惜。好可惜哦。我这个感觉好这么直直的、不要吃了啦。
有点像巧克力耶，真的没有加色素。我现在好想吃巧克力哦，天然色素，天然色素，天然色素。零一，你们可以以后可以这样子做出来。这感觉真的好恶心，不然好恶心。那个实验，好来，交给你们，把它弄得差不多，来，要这样子哦，要一只手扶着，会烫吧？不是不是，你要先在手里面搓揉，谁要搓？对，要拉，谁要弄？这是如意啊，如意，我都可以，没有什么感觉吗？所以我说你们一层是不够的，要两层，这样了解吧。心里我都给你。开学后下学期第二次做的时候呢？快哦，它快硬掉了，你要把它拉出来。你们下次做的时候，里面穿工作手套。对，要用工作手套。外面套这个手套，这样就好。那个棍子交给旁边的人。对，然后在手里面搓。对，搓。超烫，好烫。对，很烫，你就知道他们做没有那么简单嘛。赶快录影，赶快录影。有没有什么感觉？录他，你的吸管在哪里？我吸管在这里。手掌秀出来看一下。哪一个？快拿！怎么了？很烫，对不对？看，已经中间满了。这一个已经没办法吹了。硬掉了。对，硬掉了。哦，这个好想吃。吹不起来了，对不对？吃哦，吹不起来了。他这个控制火候的，他们学是要学很久了，所以这个是失败的。全部硬掉了，马上就脆化了，看到没有？对，需要帮忙。这个要怎么洗呢？这个要用热水去烫，这个我处理就好。我觉得我们可以用多一点，比较多的。